事上的问题啊，有的时候还真不是一笑了之。现在呢，跟中美之间的关系啊不断升温，甚至是引发了军事上的一些摩擦走火点，已经成为了外界评论者观察的要点。但是啊，我特别注意到美国的最高将领米利在一次采访中，对于这个问题啊是表达了他的不同意见。先说到米利将军，那我们就注意到啊，米利将军在一些重要问题的表态上啊，往往做出和政治官员不大一样的这样的措辞和说法。比如在刚刚过去的上周五啊，那么米利将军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就说了一句话，说根据他对于乌克兰战场形势的判断，乌克兰不大可能在今年将所有的俄罗斯军队驱逐出其领土。泽连斯基总统公开表示说，乌克兰的目标是把每一个俄罗斯侵略者都赶出俄罗斯所占领的乌克兰领土。但是米利将军评论时说啊，说我不是说这不可能做到，我只是说这是非常困难的。这是乌克兰的目标，乌克兰当然有权利这样做，毕竟这是他们的国家，而且他们处在道义上的高地。但是他也表示说，乌克兰要夺回克里米亚，要驱逐俄罗斯的军队的可能性，在近期内达成并不高。那米利将军这样的一个话一出来，就引起了外界很多的猜测，说是不是美国正在向泽伦斯基施压，要求他与俄罗斯就领土让步问题进行谈判，等等等等。米利将军和五角大楼有的时候呢，在重要问题的表态上似乎显示出一些不同的态度。在今天，在另外一件事件上又得到了印证。同样是接受美国著名的军事媒体防务新闻的采访的时候啊，米利就强调说，我们对于中国言辞要降调。他是怎么说的呢？说现在呢，我们更需要多一点现实主义，少一点情绪化的表态。我们现在对于美国来说，应该用坚定的、冷静的现实主义来处理中国这个问题。他说说我想起了泰迪罗斯福曾经说过的一句话，叫什么呢？叫轻言细语，手持大棒。言外之意就是说，与其我们这个言辞不断的升温，不断去挑衅中国，还不如呢让我们的军队真正的强大起来。米利说美国有责任确保我们军队强大，并且能力强大。中国知道，而且相信美国会在必要时使用自己的优势军队，这一点才会对中国产生更大的威慑。他说说我不相信战争是不可避免的，我也不相信战争是迫在眉睫的。我们现在需要非常非常的务实，非常非常的谨慎。如果我们保持真正的强大，就可以减少战争的可能性。对于米利将军谈的有关于对于中国言辞要降调，美国还是要务实谨慎的继续往前进。何明先生，你怎么评价？米利将军是在最近几十年来，在美国的政坛和军界非常罕见的一位能够秉持他作为一个值得敬仰的美国政治家和将领的这么一个称号。他有忏悔他有反省，他有思考当时候陪同这个川普总统去教堂的时候，当时我就非常吃惊但是他当天晚上一通宵没有睡觉就是在静坐就是在反省。后来他的立场很明显，跟国防部长跟其他人是很不一样的在我们非常担心美国的权力会失控，对世界和平产生危险的时候，他那个时候真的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定心的一个力量那么最近即使他俄乌战争以来，他的这种讲话跟那些头脑发热的政客甚至跟国防部长 AAS 什么现在的奥斯汀有非常大的不同。国防部长就是讲的是这个说这个要把俄罗斯的力量把它拉掉不能去伤害别的这个国家记得很清楚那么这个奥斯汀按照道理讲，我应该对他了解，是他是个职业的这个军人，讲出这样的话，就是说基本上不大符合常识的话，我是很吃惊的但是呢，就是说这个米利将军不是这样米利将军在这样一等政治的欺压之下，他能够表示一个职业的最高将领的一等诚实，我觉得是非常的好的。他最近的这个讲话一方面他的一个逻辑就是说对付中国这样的国家，我们必须要有足够的军费，要有足够的力量
来这个维护这个世界和平，所以呢，我们需要祖国的这个军费，所以它的这个大前提是需要军费得到这个保障所以这是军队的这个最根本的利益就是军费嘛但是它的逻辑是建立在一个基础之上，他说我们只有强大的军队才有可能防止的这个危机会产生，这是他的第一层逻辑。第二层逻辑就是说，你不能整天就是讲战争，整天就讲要对付中国，但是你慢慢就真的是变成一个自我实现的一个日拟。即使中美之间造成这个样子吧，首先站在中国的角度来讲，我认为是中国是有严重的问题的。中国的问题是一方面打压自由的这个分子自由分子呢就是基本性的立场就是唯美这个为什么东西然后这个另外一派就是极端的这个民粹主义者，即使那些民粹主义者就是表演家，就是为了流量，为了这个哗众取宠，为了怎么样，然后这些恶劣的声音，甚至还有民族主义小报，这些声音呢，让美国对中国的政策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误导性的作用。这个就是中国的外交部就是说长期发表各种各样的鹰派理论然后呢，就是中国在外面办所谓的大外宣，搞什么孔子学院，搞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就是造成了一个印象，中国好像也在全世界搞什么意识形态，搞什么价值观要这个怎么样，但是实际上中国的这些大外宣基本上就是垃圾影响力非常小，当然造成的负面的影响非常之大然后这个民粹主义声音在我们看起来很荒唐，但实际上在美国决策者看起来，中国真的这么搞了。因为与此同时，中国的军力发展是非常惊人的，惊人到了一等，就是说中国现在的制造业，就是说军火制造业，类似于这个二战时候的这个美国，它有非常强大的就是制造业。那么另外就是中国在很多方面的这个能力远远超过这个一些这个我们一些朋友的这个估计那么我们很多朋友的估计，我不知道他们数据和在哪里来的你基本上看看数据，看看估计的基本形势，中国确确实实在现实政治中间对美国原来维持的这个秩序产生了某一种，就是说不能说挑战嘛，至少是某一种一种分解一种分解。你像在非洲在中南美洲在东南亚，你都很难发现，就是说这个就是说美国人呢在那个地方表现一下优越的感觉我能帮助你，我们呢怎么样，实际上对非洲没什么解决什么问题。但是你中国进去了之后解决了中国当然制造了很多问题，但是中国在非洲的这个力量那么强大，在中南美洲也一样你比如说洪都拉斯，为什么美国人劝都劝不回来？为什么这个台湾给了那么多钱他们也回不来？有的人就说他们贪得无厌，其实这个简单化了就是因为这些国家希望的是从根本上改变自己的经济结构，不能光只是靠施舍，你给我个几千万，你给我这个几个亿解决不了根本问题。我需要的是要经济发展，我要建立企业，我要建立贸易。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讲呢，中国的这个力量那是非常之大的。那这个在美国的这种挑战是非常之强。美国是30年过了太幸福的日子一个苏联突然崩溃，然后自己变成了世界的这个老大，突然出来了这么一个中国。其实美国不能说它有一点就是说搞不清楚，但是每一个人又感觉到这个威胁确实很大，所以在这个时候，中国也没有很好的解释，中国也没有很好的说明中国也表现这种状况阴差阳错，就造成现在美国的这个政坛基本上就是只要讲到中国就咬牙切齿，只要讲到中国就是一致通过，没有真正的去认真思考这个问题。有些口号就喊出来了，好，大家就认为就这样了，这就是变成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要不要真的就是把中国作为一个敌人把它打下去有没有可能性？所以这就变成一个非常令人担忧的一个事情，就是说中国原来美国是有巨大的道德力量，有巨大的经济实力，有巨大的科技级的实力，去要求中国给什么东西。那现在的中国是你太平洋舰的英塔斯部队司令部这个司令员打电话我不接，国防部打电话我不接，总统打电话不接你这个就是一个巨大的麻烦了，你比冷战时候的还要糟糕。但是中国真的是冷战吗？的对象吗？最近《纽约时报》有一篇文章，他就写到了他在上海嘛，
他就发现上海的年轻人都在过美国式的生活方式啊，没有几个人真的对美国这个敌意啊，对吧？那到底是不是这个美国是什么原因要去对付中国这样的这个情况相当复杂，层次非常之多。但是米利将军在这个时候发出一个警报，我认为这是非常正确的。你不要什么东西都图谋的第一，因为你没有那么大的能力了。对吧？你在某一些方面具有绝对的优势，比如说科技创新，当然科技创新中国也在追上来。你军事的实力，美国在短期之内还是会占有很大的优势，美国的很多优势还是有的。美国现在要全面性向中国开打，我看起来已经没有这个实力了，没有这个能力了。不要说中国这样的国家，连古巴你都干不掉，你怎么能干得掉中国呢？说到外交的复杂性啊，今天早上实际上在中国简报中，我们还特别为大家介绍了几条新闻。首先呢是印度，这个来自路透社一篇独家消息啊，就说呢，印度和俄罗斯现在是达成了一个协议，以亚洲为重点的迪拜原油基准石油向印度来运送俄罗斯石油，而不再采用之前我们说的布伦特原油这种标准。什么样的信号呢？第一是强调了印度和俄罗斯之间的能源关系越来越紧密。那尽管呢，印度在其他的很多问题上是站在民主阵营这一边的，但是同时呢，也显示出俄罗斯石油公司现在呢也发出了明确的消息，把贸易向欧洲转向亚洲，特别是印度和中国这两个能源大国。再来说到日本。刚刚过去的这个周末呀，日本也有消息传出。那我们知道啊，之前美欧阵营形成说呢，要对俄罗斯出口的原油设计一个价格最高标准，超过这个最高标准，我们就不再进行原油的有关的进口了。但是呢，日本呢是之前呢是答应的好的，在这个协议之中，现在呢是率先退出了，将以超过$60一桶的价格购买俄罗斯原油。所以我们就看我们说这个民主国家，还有一个呢，这个日本还有一个那个未向对，在中国的时候，秦刚也跟他讲到有关于芯片联盟，到芯片联盟现在还不知道到底日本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啊。那么刚刚过去的这一周，我们又看到欧洲的各国领导人纷纷呢是宣布，要么呢是携高管访华团队进行到中国去进行有关的磋商，要么呢就是欧盟的这一位以中国鹰派名称著称的这一位冯德莱恩呢，在周五的演讲中首次提出了有关于 decouple 这个词用词并不准，而现在呢应该采用的是去风险化或者叫做去危机化这样的一个说辞。所以我们就看到有的时候这个国际关系的错综复杂呀，很难说民主价值观就是一个同盟，很难说利益就是一个同盟，有的时候需要我们用不同的层次的眼光去分析。这呢涉及到了今天我们要讲的另外一个问题。